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呢是持续来打选战，在今天上午是宣布与哲同行3部曲计划，包括呢众望所归的下乡计划，以及要征募17000名志工，号召大家在明年的大选当天呢来赴哲监票。但前一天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的蓝白合的会谈部分，如今就传出呢引发蓝营内部主战以及主贺派的一个争浪，如何能够来面对国民党鹰派的反弹声浪来说服他们？柯文哲上午也做出最新回应。这个合作总要有一个公开公平的一个规则嘛。因为我们双方也有，既然我们是一个独立的政党，也有各自的支持者需要交代。所以我的态度是这样的如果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就某一个目标，然后大家有一个公平公开的比赛规则，那是可以合作啊。那合作一定是对等嘛。那如果说你要老是要提出那个奇奇怪怪的一个比赛规则，甚至一开始要诉诸这种密室政治那最后就变成分赃政治了，这没有办法得到台湾人民的支持我在这地方把这一段所谓这一段时间蓝白合我的态度也借这个机会再说明一遍。不过，民众党先前呢是传出不分区立委名单的争议，因为他即将要来提名呢这个陆配徐春英来担任民众党的不分区立委。但由于过去徐春英在中国大陆的官方工作经验，甚至被质疑是否拥有中国籍以及是否放弃等等议题，是饱受外界质疑。而柯文哲在上午也做出最新回应，来听一下他稍早的说法。关于这个徐春英的问题我倒觉得是这样的，我这个人一向是主张公开透明嘛所以我们会让他出来，你知道面对这个媒体的检验这没有问题。这是我的概念海选的精神就是我们给每一个人的机会，但是你要自己出来面对各种检验。倒是那个请教赖清德副总统关于你们民进党的立法委员身体力行亲中舔共之后，还去参加外交国防委员会的召集人，请问民进党对这个要不要调查？要不要出来对社会大众说明？这才是真正的国家安全危机好，柯文哲话锋一转呢，是直接反酸民进党近来立委赵天麟的绯闻事件，而他也强调呢，将会请徐春英亲自来对外说明，来厘清外界疑义。